所以当你看到一个题的时候，你不要想，哎呀，传统的方法我都是 ax 方加 bx 加 c等于0，y 等于 ax 方加 bx 加 c， 然后方程呢我就令它等于0，然后呢，然后你再伟答，然后你再画图，你再找对称轴，然后你就很难找到，因为它是又有 mn 又有 ab， 它的参数太多，所以我就把它其中的一部分拿出来，不用把它展开那么我一看，令 y 等于0，一个根是 a， 一个根是 b， 对于二次函数来说，就是你和 x 轴的两个交点的横坐标，它和你比呢，就把它的图像向上移了一个单位，你看它的两个根我也找到了，它和 x 轴交点的两个横坐标我也找到了，然后大小关系立即就清楚了。所以换一个想法去考虑，问题一下子就变得简单。这节课我们就做这么多，下节课我们继续做。不等式得到 n 的范围。同样道理呢，我还想找 n 的不等式，我索性就令 x 等于0，我又找到根据它绝对值一定是小于等于1的，又找到 n 的范围。那么它们俩要取交集两个范围应该是互相取交集兼容的，所以呢，我只得到了 m 在负1处，两个式子都含有 n 的值，我们就确定了。确定完了之后这道题的关键就是 x 在负1正1之间取值，你的 y 也在负1和正1之间取值，所以它的抛物线呢应该是什么样子的呢？关于 y 轴对称的。由于它关于 y 轴对称，我们就确定了它是偶函数。由于确定了它是偶函数，所以我们才知道 f(1) 一定是等于 f(1) 的。然后又把 m 的值找到了，所以这个问题就解决了。好了，这是第一个例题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再看一道题。我们看一下题型2。我们看一下题型2。题型2，二次函数的图像单调性和这个问题，已知 f(x) 等于1减去它 m 和 n 是这个方程的两个根，实数 a、b、m、n 的大小关系。好，大家看到这道题的时候有什么想法呢？当我看到这个题的时候第一件事儿 f(x) 等于，我要把它展开，1减去 x 方，把它俩展开 x 方减 bx 减 ax 减去 a 加 b 倍的 x， 然后加上 ab， 然后它展开负 x 方加上 a 加 b 倍的 x 减去 ab， 或者说加上1再减 ab。那么这个时候我就从 mn 是它的两个根，我要么画图看它和 x 轴的交点，要么令 y 等于0，然后考察它的两个根。这个题呢，它就变得复杂了我这么算就变得复杂了，因为它都是字母，所以呢，我们不妨考虑另一个办法第一个想法大家看可能是想到把它展开。好，那我要考虑另一种办法，我只取它其中的一部分我构造一个函数，我令 g(x) 它等于负的带着这个符号x 减 a 乘以 x 减 b。它即使展开它也是个二次函数的形，x 方，然后
减 bx 减 ax 加 ab， 前面一个符号再展开，它是个二次函数，我不把它展开。当我令它等于0的时候，它各自等于0，它和 x 轴的交点，一个是 a， 一个是 b。那它对比 f(x) 它是不是负的 x 减 a，x 减 b？ 我把加1写在后边，加1。它们俩一对比，我发现就是把 g(x) 的图像向上移了一个单位，就会得到 f(x) 的图像。所以 g(x) 的图像你就随便画一个，因为 a 和 b 是不确定的嘛，我只知道它开口朝下，对称轴在左右都不清楚 ，a 和 b 不确定。我现在画的就是 y 等于 g(x) 的图像，跟 x 轴的交点，一个是 a， 一个是 b， 这是它的俩根。那它呢？它是在它的基础上加1，它的 y 总比它多1，它的图像就向上移了一个单位。它向上移，它和 x 轴的交点，一个是 m， 一个是 n。所以我们立刻就发现m、n、a、b 的大小关系。m 最小，其次是 a， 然后是 b， 然后是 n。你看 m 小于 a， 小于 b， 小于 n， 所以立刻这道题就得到解决了。所以当你看到一个题的时候，你不要想，哎呀，传统的方法我都是 ax 方加 bx 加 c 等于0， y 等于 ax 方加 bx 加 c， 然后方程呢我就令它等于0，然后呢，然后你再伟答，然后你再画图，你再找对称轴，然后你就很难找到，因为它是又有 mn 又有 ab， 它的参数太多，所以我就把它其中的一部分拿出来，不用把它展开那么我一看，令 y 等于0，一个根是 a， 一个根是 b， 对于二次函数来说，就是你和 x 轴的两个交点的横坐标。它和你比呢，就把它的图像向上移了一个单位。你看，它的两个根我也找到了，它和 x 轴交点的两个横坐标我也找到了，然后大小关系立即就清楚了。所以换一个想法去考虑，问题一下子就变得简单。这节课我们就做这么多，下节课我们继续做。